现代人习惯上网搜索去认识他。当别人再问起其实网上充斥着大量关于我的不实信息，那些恶意扭曲也彻底打碎我的心智上，甚至张着孩子也无法在公开场合出现。虚拟世界相信让我们从不散心。人生中经常有一种学生冷峻像上神咒，我想那就继续出发吧，去看看这个真实的世界，去尽情地分析。8月的香格里拉，其实你前半日太阳中的后半日雨水就淅淅沥沥地落在石板路上。这些石板路上，据说有1000多年前的老房留下的马蹄印。卢克宗古城原先是这样热闹的城，现在地锈着。我以前来过这里，但这样我才去进一步认识。其实我认为现在就是本民族的在某个音乐，他们的形式、整体内容是这个和不一样。2年前，把我从精神绝境中拉出来。那时我每天待在家里，不敢出门，不敢见人。